Hello， 大家好，这里是飘飘有果论坛，我是飘哥。提起印度神童，咱们大家都知道，其实，在咱们这个频道里边的话呢，并不陌生。我们先后播出了2到3期的印度神童。那么呢，在先前的这个视频当中的话呢，这个神童最为抢眼的地方，就是精准的预测了新冠疫情的发生和截止时间，精确到了2019年的11月到2020年的4月，说是高峰。那么呢，5月31号之后逐渐缓解，6月31号之后的话呢，再进一步缓解，一直到11月份。那么呢，让人听了之后瞠目结舌。在那里，他又讲出了异常天象的天机，你们信吗？他所用的是吠陀占星术，这一个非常古老的占星手法，能得到大家的认同吗？而吠陀占星术，当我们想起来的时候，或者可以和我们唐代的袁天罡的占星推背相提并论，一样的古老而神秘。那么呢，星图的话呢，在这里简单说一下，还有一个很有趣的东西，就是当我们在看地图的时候是上北下南左西右东，而你看星图的时候往这一铺是上北下南左东右西，和咱们正常是相反的。那么有时间的话呢，大家感兴趣的话呢，可以看一下这个星图和我们的这个直观的感觉，看一看什么叫做北斗七星。那么近期在6月份，印度神童阿比亚先后又发布了4个视频，其中2个视频是他以前发过的，他又发了一次，而其中另外一个视频是一个声明，再有一个视频就是他的新作。那么在这个全新的这视频当中的话呢，我们看一看阿比亚又说出了什么惊人的论断。Why the gems basically work? How do they work? All of these points. 他在视频里边告诉我们，在6月21日会发生一次日食，这是一次环形日食，或者叫日环食，也叫做火食环。那么呢，这个火食环的话呢，其实被捕捉到并不是很早远的事情，应该是2013年5月10号。那么呢，被西方的天文学家所捕捉到的火，实际上是太阳的灿烂的表面，在绕地球轨道的这个远处照耀在月球背面之后，当新月直接在太阳前移动的时候，就会发生环形的日食。在日环食上面的话呢，是月球遮住了太阳的一部分，而只遮住了太阳的中间部分或是偏一部分。然而的话呢，太阳的周围是能够露出光环的，这就叫日环食。这实际上是一个非常的重要的事件，阿比亚是这么说的。什么重要的事件呢？比如说这一次的日环食的事件非常重要，但是呢，它和2019年12月26日的日食相比的话呢，又没有那一次危险。在2019年其实是发生过3次日食现象，一是2019年的1月6号，一个是2019年的7月2号。那么呢，还有一次就是2019年的12月26号。那么呢，关于2019年12月26号，咱们曾经在之前的视频当中给大家介绍过，那个也是阿比亚所提出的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点。而这一次的话呢，是因为它是环形的日环食，不是整个的日全食。在观察日环食的时候，阿比亚也说必须要戴保护镜，那么呢，不要用裸眼去观看环形食的话呢，因为这样的话呢会就是戴上眼镜的话呢，会防止强光直射你的眼睛，其实它对眼睛还是有很大的伤害的。那么阿比亚还讲，在去年的时候呢，我们目睹了2019年12月26号的日食。而且的话呢，阿比亚当时做出了一个特别的视频。根据他当时的视频来讲，到目前我们来看的话，他自己也是这样承认的，就是说70%以上的预测还都是正确的。其实可能有一些观众喜欢他的观众，或者是支持他的观众，可能比这个比例还要高。但是呢，他也强调这次日环食不会像上一次日食所造成的伤害那么大。而且他进一步解释说什么呢？这一次日环食期间的话呢，行星的位置来看，只有一颗行星，也就是水星在附近，没有其他的星球在附近，不像是上一次是3星连珠，而在明年2月份的时候，他曾经预测会有6星连珠。这个咱们在上2期的视频当中都有所介绍。那么喜欢的观众的话呢，
我在下面放上链接，大家可以去看。阿比亚在这个视频当中，第一点的话呢，说什么呢？此次日环食使人们出现身体可能会出现不适，比如说肠胃疾病，尤其是叫沙门氏菌，或者是某些菌类所引起的这种腹泻，比如说老弱病残的一些人群，或者是弱势人群，在这个日环食的时候要注意不要外出，而且有很多的注意事项，咱们马上在下边的话呢给大家进行分享。因为什么呢？现在有很多的，如果一旦出现病症的话，现在有很多的资源都用在了疫情上，对吧？新冠疫情上，而这些腹泻等等这些小病，大家看起来是小病，但是对一些身体本来就弱的人，其实他也不是小病，但是呢又没有医疗条件去给他看，所以的话呢很容易会造成雪上加霜，使病情加重。所以呢在日环食期间的话呢，他警告大家要注意这一点。第二点他提到的是什么呢？此次日环食会给农作物和天气造成不规律的影响，或者造成一种不规律的现象。那么其实最近我们也看到了，在印度或者在中国的南部都出现了一些这个大降雨洪水洪水叫杨素、江西都出现了这种现象。对，看到了，很恐怖。是的。那第三点的话呢，阿比亚提到的就是这次日环食，它主要的发生的地区是在印度和中国。那么在占星术当中也有这种说法，就是什么呢？如果这个观察到的现象是在某个地是主要发生地的话，那么呢对这个地区的影响是最大的，而且所造成的不稳定的因素也是最多的。那么呢他也提到了最近在中印边境所发生的纠纷。这个视频的话呢，它是6月20发布的，而今天的话呢是6月9号、10号和11号，根据咱们做的时间的不同，那么呢，现在双方都没有退让的趋势。那么在历史上，关于日食和战争，其实有很多的说法和巧合。那么有的时候，那是一种说法吗？还确实，或者说它就是一种星象给人类的整个的大面积所造成的一种影响，或者是给人的个体所造成的某种不适。那么呢，有一个战争的话呢，我们不得不提，就是它和日食有关的，就是发生在公元前585年，希腊当时有2个国家，这2个国家的名字叫吕底亚和米提亚，双方交战5年，战争延绵，横尸遍野，怨声载道。然而的话呢，一位古希腊的先知就告诫说什么呢？上天反对战争，如果不停止战争的话，太阳将会消失，不再光临你的大地。于是的话呢，有一天双方正在交战，两军打得不可开交，突然太阳失去了光辉，白昼变成了黑夜。那在希腊的时候曾经发生过这个现象，而因为双方的士兵的话呢，都知道这个先知的预言。当时太阳被遮住之后，白天变成黑夜了，双方军人没法交战了呀。双方军人出现了一个异常的动作，怎么样呢？扑通，双方军队双跪倒，你知道吗？是吗？对呀，双跪倒，跪倒之后的话呢，祈求上天能够宽恕他们。哦，他们觉得他们触怒了上天。呀，哇！然后的话呢，他们就说 OK， 双方言和，不再继续战争了。而且的话呢，从那次之后，就从那一次日全食之后，或者叫日食之后，那么呢这个战争就停止了，打了若干年的战争戛然而止。真厉害。然后的话呢，就是双方和好、通婚、那个友邦等等等等。日全食。然而的话呢，大家并不知道，这个里边背后的故事是这个先知的名字叫做泰勒斯，他就观察天象，他就观察出来什么呢？就如现在这个印度神童一样，他看到了，通过观察天象、观察这个占星术之后，他发现将会有日食现象出现，于是他就编造了一个上天不喜欢战争的故事。哇，太厉害了！对，就是这样的一个非常神奇的而且扩散开的故事，使一个延绵多年的战争停止了。
这可真是造福百姓。造福百姓。而且这个你想想，有的时候从科学角度来讲的话呢，可能它确实是这样阻止的，对吧？那么呢，从另外的角度来讲的话，也可能是一种确实可能有一种背后的力量在阻止着这种战争的继续进行下去。阿比亚也警告在日环食这个出现的时间里边的话呢，避免没有必要的外出，尽量不要吃东西，因为他认为啊，这个食物和水都会被日环食所影响，然后呢，由于日环食而造成的负面的能量会进入到水或者食物当中去，摄入人体后的话呢，会使这个消化道疾病的话恶化，或者是产生消化道疾病。对，原来是这样。对本身的话呢，有疾病的人免疫系统的话呢，就会降低，然后使这个病情加重等等。他建议呢，人们应该用一种冥想祈祷的方式，那么呢，来这个的话，冥想祈祷的方式的话，我想也是从一种宗教的角度出发的，因为他本身也是宗教主义者。对。另外的话呢，阿比亚指出，在日环食发生期间，如果月球在日环食的最高点完全坐落在太阳的中心，那么呢，太阳周围的这一圈光环的话呢，会完全露出来的话，而月亮这个时候又恰恰的到了它的中心的话，那么这一次日环食的影响要重新进行评估。对。为什么？因为它里边可能蕴含着其中的一些对星象、对观察天象的进一步的解释，比如说飓风啊，或者是太阳风啊，等等，其实这个都有一定的这种影响。比如说这个太阳风的这个不同，强烈程度不同，使北极和南极的极光都会马上产生骤然的变化，等等。在阿比亚的这个录像当中的话呢，朴伟归纳了几点。那么这几点的话呢，大家可能非常感兴趣。第一个就是6月5号出现的月食现象，这次的月食的话呢，是一个好的现象，不会对人体进行伤害，而且鼓励大家的话积极参与去观赏美景。这个是6月5号会出现一个月食现象。而第二点，6月21日出现的日环食现象呢，是一次很大的重要的天象，且影响深远。第三，在日食出现的1个星期之内会激发腹部或者是胃肠的疾病，这个要引起大家的重视或者注意。第四点，此次日食的话呢，不是非常出格的危险，但是呢，会对印度中部新德里地区以及印度和中国的边境地区有一定的影响，而且特别指出了边境的骚乱一事。下一点，他强调7日之内的话呢，可能出现不平衡或者是异常的天象或者异常的现象，甚至是在7天之后，这种危险性仍然存在。下一点，日食时间是新德里的早晨10点20分到下午的1点49分，在此期间的话呢，避免进食、外出、饮水，甚至他说不要去厕所，不要去厕所。对，哇，其中原因的话呢，就像刚才咱们解释一样，因为它有一种那个负面的能量在里边。这样子。对，此次日食的话呢，会导致这个天气异常，如洪水、飓风。对，这也是他所强调的其中的最后一点吧。那么呢，阿比亚在他的视频当中详细的列出了6月21日的日环食的时间，然后在录像里边的话呢，也说了阿比亚的这个视频当中也显示了一段很好的一个模拟的这个图像。Including abdominal diseases during this period, and there could be troubles to NCR, Delhi, and central India, and crops and rain may be tormented. There would be irregular weather, and India and China border issues may be expected. Why? Because the main eclipse path is through India and China, and that. 他也给大家推荐了一个网站，这个网站呢就叫 timeanddate.com。我会把这个链接的话呢放到下边，然后大家可以按照时间，按照这个星象的位置等等去调整这个参数，然后的话呢可以模拟出来这个日食现象。关于印度神童阿比亚的其他通过吠陀占星术的神奇预测的视频链接的话呢，我也会放到下边供大家欣赏。正如以前所说的，关于阿比亚的新的动态，我们会一直的关注，而且呢会和大家不断的分享更多的观星的知识。
请大家继续关注和订阅。那么呢，我们将会推出更好的节目。如果你想看到你所喜欢的内容的话呢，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们，我们会全面的配合推出。独在异乡为异客，每逢孤独看飘歌。咱们下期再见 ，Peace out。对，要不上天让他知道那一天会有日全食呢？万一他算错了呢？那就会一直打下去了。那还是，那就变成了不是上下埃及了，就变成上下希腊了。如果不停战的话，太阳将会消失在。大家可以找到这个具体的这个时间段，然后的话呢，通过这个的话呢，来这个模拟